干嘛呀？ 他怎么欺负你的呀？ 我堂堂妻子哪儿？岂容你在这呼自己来挥自己去？给我赶紧走！不要影响我玩游戏！行不行？行行行！你知道错了没有？哪里错了？拿手过来！老子小命不死！ 糖糖，妈妈问问你啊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哎呀！ 你好吃吗？可以放到这个。爸爸，炸了！你就使劲哭吧，反正你爸今天不在家。哟，你怎么站起来了？爸爸不在家，哭了也白搭。 哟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哎，把我击虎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妈妈击虎我！没事，今天只要有爸爸在，没有人敢动你一下。 你想吃橘子吗？炸！睡一觉，什么什么病都好了。爸爸，你不是误解啊？来，糖糖喝药。爸爸喝药。不喝，没事，你生病都让我喝药。喝不喝？喝不喝药？ 太难了！啊啊！哎呀，我受不了了，血脉越高我汗。哎呦我的妈！前方人里道上边有人脉一片好妖怪，我一生马到上飘，结果一社会很单纯，复杂的是人们，谁把谁当了真的好玩的神？社会很单纯，感情哪有真啊？谁能在乎我？ 有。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你们不傻，是人类。谁把谁当神偷玩的神？有。你那里打不到我。我梦想就为了三两三。你来打我屁股呀！炸！啊！ 就卖了三两三。
下来，到处遨游呀！奶奶坐，喝进去。啊！随着我们彼此认识时间非常短，可是我对你有种特别的感觉。怎么回来就叫到爸爸？看不见我和奶奶吗？我有何不敢？不要哭！你让我叫的，不敢答应。那你敢叫奶奶吗？让我来呼！啥？爸爸让我叫的。有啊！来把药喝了。来，给我把药喝了。啥事情都让我喝了，我不喝。有。杀！啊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昨天那个精气神呢？起来造啊，起来跑啊，起来弄我呀。渴了睡觉就不渴了。你呢？平时不是能的吗？起来呀。是你的吧。